有人大下午来看星星啊？这是最佳观景位，你不得提前占好地方啊？那你这也太早了吧？你还带了上头水啊？我还带着辣条呢。什么大会呀、啊？我干杯。哎，徐老板，你还记得咱俩咋认识的吗？记得呀，你跟狗打架，我去救的你。你放屁！你当时要不拦着我，我给他跟狗咬，打的嗷嗷叫。行行行行行，你比狗厉害。真的宝宝困了，我眯一会儿啊。喝多了吧？我也困了呀。妈，睡眠质量是真好。我也睡一会儿。点了，突然间快起来，关门了！哎呀，不可能！你快点儿的！前公园谁关门啊？这就是你说的不可能啊！我给他打开不就完了？你这玩意儿能行吗？开锁这活我熟。啊？我丢那么多把钥匙了，我锁我还能打不开吗？我先信你一回啊！咋了？都断了。你这不这干啥？不行，这啥啥不上、啊，咋整啊？气死我！这墙不高，翻出去，翻出去！难不成还在这过夜啊？能行吗？这个翻，我走！这不能随地大小便啊！